想念你的口红温度留在我手中，我听够了受够了那些争吵让我哑了喉咙，我只是觉得我们之间欠个道歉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对我的错误别再抱怨，你的香水味道总会让我变得冲动，在我抽烟我的大脑会渐渐的失控，就像命运捉弄你的话被我默诵，你慢慢走远我前不忍心道一句珍重，你的对应我期待出现在屏幕中，恍恍惚惚就像掉进了那无底洞，有你躺在我身边我会渐渐的放松，整个世界都会慢慢变得不同，我不想再去在乎那些乱七八糟的事，最凶狠的争吵却总是发生在纪念日，泛黄的日志，荒诞的事实，我记忆中模糊了脸却爱你手心的痣，但做人要有分寸，甘心被这算。